吃苦妈妈将这个面盆啊内底白白这个果菜来烂过整形变成着圆形了后，按这个无同款的口味掺入着糖粉也是肉色，然后放落着煎盘落去煎，来增加金门市恰恰了后，就是安平的古国鱼这块来吃的这个煎的。就是先把那个姜磨好了，弄干啦、啊。啊，在那个等干的时候，在甜的就加糖啊。啊，假如说要做咸的，就肉燥啊。啊，做好了再去煎啊。安平国语节吃的煎底老一辈讲，已经是流传着真久。以安平区长来讲，起源伫电信公台台时阵，粮食欠缺，无想过些食材会当来包肉粽，所以讲较便巧出这款的煎底物件。相传郑成功过来的时候，过来到台湾的时候，那时候也是碰到一个端午节，碰到端午节，挨了兵荒马乱，啊，所以没有办法包粽子，啊，所以就是用米粉稠稠的，啊，来做煎底，啊，这个煎底哦是比较没有味道的。比较没有的啊，这个要来吼，染一块肠啊，染一块鹅啊，就变成了鹅的啊，所以我们希望，他们在包粽子的时候，还是要了解安平的历史，在这个时代的时候，要了解安平的文化。过去这一般印象中时代吃的肉粽，但是安平这个所在算是。